哦，像我个人也是，我觉得吃甜点真的会有一种幸福感，你有没有觉得吗？尤其是什么压力很大啊，或者是什么跟男朋友吵架等等之类的，你只要有一个蛋糕、一个甜点一吃，你知道什么心情就好，开心了，开心了。所以这正造成就是女生真的是特别爱吃甜点，尤其是饭后，不知道为什么永远真的是留那个胃，然后吃甜点。然后中式、西式我也爱，然后尤其是我特别爱吃什么冰淇淋啊、巧克力这一类的，对。但是后来因为有一次我遇到我朋友一个年轻的女生，然后身材也是像丽婷一样瘦瘦的，然后她就跟我讲说她最近做了健康检查，她就说她脂肪肝偏高。我说啊，中度脂肪肝怎么可能？你这么瘦哎！然后我就心想说天哪，原来是只要吃那种精致的甜点就会造成这样的问题。所以后来我就开始有改善，就比如说像我就会去查说哦，想吃甜的是因为你缺乏身体缺乏什么东西维他命，所以你会导致于你想吃这个甜点，所以那时候我就去查，然后后来就改吃一些维他命，然后或者是说有时候真的看到一些甜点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那我不如就买一些比较健康一点的，像是什么优酪乳啊、优格这些来代替，对，然后偶尔会加一点水果，就是甜甜甜味这样子，然后就是因为这样子改善之后，我就觉得也可以满足上我心灵上的慰藉，但又不会不健康，对，但又不会那么不健康，因为真的到一个年纪的时候，你也会怕胖这件事情，对。但每次聊到这个，我就觉得。难道营养师都不吃甜点吗？我不相信，我也不相信，一定偶尔也会嘴馋吧？偶尔没关系啊，对不对？来，营养师来告诉大家，当你觉得压力很大，你很想吃甜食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直觉反应，我肯定是缺乏以下三种的营养素，所以才有可能导致你这么想吃甜食，然后落入这个血糖高高低低的无止境的地狱哈。那第一个呢是维生素 B 群，特别是 B1、B2、B3、B6，这个维生素 B 群呢，是主掌我们身体代谢糖分的一个主要的营养素。研究发现呢，如果你处在下午压力很大，或是有人给你情绪的压力，你的这个 B 群会大量的消耗掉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先不要急着抓那些甜食啊、油炸等等，你可以先去找一些富含 B 群的，像燕麦哦，就是一个很好的 B 群来源。那第二个营养素你可能缺乏的是铬。铬呢是我们刚刚都有提到胰岛素嘛，那它是稳定我们胰岛素的分泌一个很重要的矿物质。那这个铬呢，其实在食物里面可以像是绿花椰菜啊、鸡蛋啊、马铃薯里面其实都有，所以你很压力的时候可以来吃一点这种食物。那第三个呢，我们建议大家补充镁。镁呢，其实可能会让我们快速的肌肉放松跟舒压，所以当你很紧绷的时候，哇，肾上腺素出来，肌肉紧绷，你就开始饿，就想吃甜食。这时候补一点镁，像是黑芝麻跟白芝麻都是很好的选择。那我这边有个案例是，我有一个人资的学生，32岁，他每天下午呢，就是很想要吃3个乳酪蛋糕，再搭配就是鲜奶茶，太多了吧？真的每天下午就是被逼迫，因为你是人资嘛，你就要可能要 fire 员工啊，还要面试新的人，那压力很大，主管又会一直骂他，一直逼迫他，所以他靠这个吃甜食来纾压。可是呢，其实他在当年的健康检查发现，他的血糖，空腹血糖竟然飙到126，我们标准是在99以下。哎，他就很紧张，就是来找我们这边营养师来帮他处理。我就跟他说，哎，亲爱的，他也知道不可以再吃甜食，因为越来越胖嘛。我就建议他说，哎，你不妨就是下午的时候，你可以用燕麦纤维蛋糕去取代你原本的这个起司蛋糕。另外，不要再喝鲜奶茶了。我提醒大家，鲜奶茶感觉很健康，对不对？但它80%加的都是牛奶。牛奶其实有大量的乳糖，还是有可能造成你的糖分过高，还有身体的发炎反应。我建议他不妨你去找很好的红茶，类似南非国宝茶，香香的，加一点点的奶球哦，奶球奶精粉反而是一点点油脂的部分。当你压力很大的时候，你来一点油脂跟蛋白质，反而可以稳定你的情绪。另外，你可以多补充一些像黑芝麻、白芝麻的豆奶，热热的，有钙有镁也补充了。结果一个月之后，他的血糖稳定，也反而比较不会乱发脾气，而且也再也不想乱吃甜。但是如果像威如这样这么爱甜食，也不能不吃啊。等一下介绍一个就是大家都可以吃不用担心的巧克力。哎呦，
天准备呢，就是无面粉的黑巧克力蛋糕。怎么会无面粉？全部是怎么做？巧克力连米粉。其实它里面的食材只有两种，一个就是黑巧克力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鸡蛋。对，你要选择大概70%、75%以上比较健康。黑巧克力。对，然后把它就是隔水加热融化之后呢，然后你的蛋就是把蛋黄跟蛋白分开，然后蛋黄把它加进去这个所谓的这个溶解后的这个巧克力，然后慢慢的把蛋黄也一起溶解了之后，另外的蛋白把它打泡。打泡完之后一样再加进去里面，然后放进去烤箱，你烤箱它要稍微预热一下，180度稍微预热，让它达到180度，然后进去烤箱之后大概是烤箱180度大概30分钟左右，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就可以烤出这个。真的假的？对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它里面营养成分真的很好，因为大家如果哈真的疲劳啊，或是脾气暴躁，有没有减肥的时候都会有心情不好的时候，黑巧克力里面的血清素含量很高，会让你比较愉快。然后里面它有护血管的成分哦，它里面有多酚类，还有类黄酮，然后甚至于还有镁，就大家不是要镇定吗？所以镁的成分也很高。所以记得就是要用黑巧克力，就70%、75%以上，它是最健康的。然后它的蛋，其实我们在讲蛋是完全。全蛋白质嘛，又可以让你补充，所以这一道很适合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运动完之后，有时候会想要觉得说啊，永远都只有吃鸡胸肉或鸡蛋，你想要吃一点淀粉类又甜点的话，或甚至于小朋友的点心，你就可以准备这个无面粉的巧克力蛋糕，而且口感我觉得很甜，对，不会太甜，而且口感我觉得很棒，它中间里面有点气孔，对，不会觉得很干，反而有点湿润的感觉，搭配上那个巧克力酱，我觉得很厉害，棒哎，应该也很适合生酮，就是。是糖尿病的人吃吧，其实这个糖尿病人可能要稍微还是要控制一下啦，对，因为它毕竟黑巧克力虽然说70%，但是里面还是有一点糖，有一点。哎，我超不爱吃甜食，我快吃完了。对啊，好好吃哦、喔。怡玲这道很棒哎，这个酱加上去真的是无敌。对，谢谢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进行第二个。小婷想要拥有漂亮美肌，请问她的晚餐应该怎么选择才不会踩雷呢？一、蛤蜊生蚝；二、水煮猪肉片；三、生菜沙拉。不难吧？请讲一下作答。我的看法，美肌，我其实这三个我都不确定，但是我用我自己的想法是，她想要漂亮的肌肤，所以呢，她老公吃了生蚝跟蛤蜊，什么啦？她就会有漂亮的肌肤。我的想法是这样，你为什么从假奶开始就不正常？对，奇怪，这个跳跃式的想法，奶哥你也觉得吗？我觉得一，你也觉得一，对啊。那猪肉片你知道常吃啊，对不对？看很多人吃猪肉片没怎么样，生菜沙拉就更不要讲了，没怎么油脂啊，是不是？威如跟西元呢？但西元想的不太一样哦。对，我觉得是三，因为蔬菜，因为海鲜跟肉就是，我觉得还好。我觉得生，因为菜的话它有那个嘛，大家不是都说要吃菜，菜可以排毒嘛，哦也是可以减肥排毒，所以我觉得它应该对皮肤有帮助。哦，吃菜可以排毒，对，是啊，真的上厕所，真的上厕所你就会便秘啊，真的是。对，我们这题请怡妮帮我们解答一下。标准答案是一，恭喜加奶组答对了。好，你帮我们解释一下，蛋白质其实对皮肤来讲是非常重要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比如说你要皮肤漂亮，你可能需要有胶原蛋白、有弹力蛋白这些嘛。那它的主体就是要来自于食物里面的蛋白质。那我们的题目里面其实两个都有蛋白质，猪肉跟海鲜都有。对。但海鲜的蛋白质的吸收率高之外呢，它又没有太多的饱和脂肪酸，就不好的东西在。所以我们就选择就是第一个答案，就是海鲜类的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在海鲜里面又有一个特别的东西，就是锌。对，这个锌的矿物质，它也可以去帮助蛋白质的合成，等于是说它会有两个加起来会1+1=2，对皮肤来讲是很好的，所以我们会就是选择答案就是一的部分。那水煮的猪肉片，因为猪肉它饱和脂肪酸比较高啦，所以如果说真的要吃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换成水煮的鸡胸肉会更好。那刚刚提到那个就是蔬菜的部分，当然蔬菜 B 群含量很高，可是 B 群如果没有蛋白质的话，皮肤就不会 Q 弹烹润，对，所以还是需要有一点蛋白质的跟锌啊这些。把它绑在一起会比较好一点。那大部分以国人来讲，如果说对牛奶啊、鸡蛋、起司过敏的话，我们大概停3个月左右，再慢慢加进去。那一般建议就是说，我们要避开所谓的油炸，
有没有刚刚提到油炸啊、高糖啊，然后水分要足够，然后有好的油脂。那这个是肌肤保养最重要的四个原则。那我分享我一个就是病人的案例，他是一个工程师。那你知道工程师的世界就是公司跟家里，对。然后呢，他就班都很乱这样子。然后他每次就是他去公司上班的时候，说上夜班、大小夜这样。然后他就准备一整条20片的吐司。那公司福利很好，现在很多那个生技业他们都会有那种就是零食柜啊，你可能丢个20块就可以拿个泡面啊，然后里面有很多饮料，所以他每天就是20片吐司就慢慢吃，然后拿那些所谓泡面饮料这样子。然后后来他来看门诊，我想说哎、欸、他是来看减重吗？哎、欸、不是，他说哎、欸、变胖还好，但是我皮肤都烂掉。就是他是在意的是他的肌肤的漂亮，因为他长了很多的痘痘，然后甚至于有长那个点啊。哦，你知道为什么会长那个吗？因为他这样吃，其实你看哦，他所有的蛋白质不够 ，B 群不够，免疫力下降，所以他不只是长痘痘，他点啊也长出来。我说哦，那这可能跟免疫力也有关系。所以后来在调整上面，我就建议他说，其实你平常如果没有班的时候，或是你休假，你也可以吃那种小火锅嘛，因为小火锅的选择很多，它有菜，然后又有肉。其实对这种比较忙碌的上班族，我会建议就是买一个礼拜的蔬菜水果的那个水果可以先买起来，比如说现在很。冬天就柑橘类，好芭乐啊，这种不用洗的。我知道大家都很懒惰，都不想洗。芭乐不用洗。香蕉啊，备着，就是买一袋带到公司里面。那蔬菜的部分，如果没有买生菜沙拉，我觉得那个大番茄倒是蛮好的，它可以放很久。好，大番茄它是很好的蔬菜，热量又低，然后它的维生素 A 可以修复我们的皮肤，所以它这样子后来这样做之后，半年后它那个DNA终于没有长了，然后皮肤也慢慢变好了，然后它才开始考虑说，哦，我应该要来减肥了。所以皮肤其实对大家来讲是还是最重要的。对。门面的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